三千元现金掉落地面，多人路过无人敢捡。劫匪持刀抢劫，女子临危不惧，奋力搏斗。小偷偷鸡不忘秀舞蹈，得意忘形上监控。火车站惊现忏悔歌，当众演讲只为向女友道歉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看本期综艺最头条。各位晚上好，欢迎收看综艺最头条，我是主持界的泰斗赵忠祥老师。菠萝菠萝蜜，菠萝菠萝蜜，大家好，我是娜娜谢娜。小谢啊，主持的风格不要这么活泼。赵老师这样不好吗？要学习赵老师，每次我在动物世界主持的时候，语速都是不紧不慢。又到了一年动物交配的季节，角马们开始蠢蠢欲动了，你看看我的语气是多么的有层次。张老师，您该吃药了吧？来，我拿药给您。好了好了，小谢，今天我们两位主持界的两代人在这里跟大家主持，主要是因为今天是2014年的最后一天，明天就迎来崭新的2015年了。在这里，我们要祝愿大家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好，同时要欢迎陪我们度过新年最后一天的假发天团，欢迎你们！还有最美的修格尔，比我的私人医生还要美的修格尔，欢迎你！拿出你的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就可以下载最新款的 APP， 叫名字综艺摇摇乐啊，有机会拿走大奖。就这样，赵老师，说话。小谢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啊。赵老师，你说，新年有什么样的愿望呢？愿望跟张杰离婚啊？不是，要钱。要钱。小谢，你们年轻人就是比较的庸俗，动不动开口闭口。我是艺人呐、啊，我是艺人呐、啊。那我问你，如果你在路上发现有一摞人民币掉在地上，没有人捡，你会去捡吗？傻啊，当然要去捡呢、啊。接下来给你看的这个新闻啊，还真的有很多人视而不见。来看一看。监控视频中，我们看到8号早上8点左右，一位女士在走过火车站门口的时候，身上的一沓钱掉落在地上，而她并未察觉，走进了候车大厅。此后的20多分钟里，先后有近20人从这沓钱旁边路过，其中有5人明显看到了地上的钱，却没有一个人去捡，其中一个还绕道走。还有一位男士走到这沓钱旁边看了一会儿，最终还是走开了。直到1分钟之后，一名戴帽子的男子上前将钱捡起，并揣到衣兜里走进了候车厅。而此时，火车站派出所也接到了市民宋女士的报警，说自己丢了3000元钱。从路上发现这个男的穿一双红鞋，还戴一个帽子，然后就按照这个警报车的人去找。最后啊，在那个站台上发现，后来找到他之后就问一下，你给捡没捡到钱啊？这个男的先过来的时候啊，是捡到了。然后就把这钱给这个女的。原来这3000元是宋女士替工友领的工钱，没想到不慎从口袋里滑了出去。哎呀，都说钱是好东西，无所不能，没有人不爱钱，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但是一摞人民币掉在地上，却有很多人不捡，这个新闻大家是怎么看的呢？那这个在马路上看到任何东西的话，不敢捡是很正常的呀，是怕是骗局啊，万一一捡了之后，从不知道从哪里出来的一些人就说这个是我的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要半撇或怎么样，你这个钱万一是假的呢，对吧？你还要拿真钱出来给他，要骗你东西，对吧？你的意思是如果这不是骗局，真的就是一摞人民币掉在你的面前，你就会去捡了吗？要是真的话，我有可能会捡哦。捡完之后呢？捡完之后花掉。你说不那么直接，讨厌了。我跟你说，遇到这种事儿我就不敢捡。你们想象一下，比如说啊，我带着一颗好心，我想去捡完之后归还给失主，万一他说我刚刚掉的是1万，这里怎么只有5000？对，会就完了，就被讹到了。就算他是真的掉了，但你保不齐他是怎么想的，对不对？我觉得现在真的会出现这个，对，会出现这个状况，对，说不清楚。其实大家说的都是其中一种问题，就是小的时候我们的父亲母亲经常跟我们说的一句话，就天上不会掉馅儿饼。就你会一直相信说钱怎么可能掉在地上而没人捡呢？而且现在很多人就用这种东西去做一些小广告或者这种恶作剧，
就有那种小卡片那么大，它正面是100块人民币叠好的那么大，就你看起来就像100块人民币叠好了放在地上，其实它单面的，你打开之后另外一面就是什么办证啊发票什么什么卖发票啊，反正就是这种让你吸引你的眼球，然后你拿起来之后你会把它的广告拿起来，所以说尽量这种事情大家都不要做，有钱有人会回来捡的，也不是你来捡，对吧？还有我觉得各位啊、哦、你们想的都太多了，有钱当然要捡，但捡完以后要还，当然啊现在也有一些骗局啊，然后会误解的赖你啊，这些都不是理由。我有一个非常好的办法，为了避免这些现象哦，你可以随身带一个玻璃罩，就是看到钱之后你大喊一声哎哪个钱啊，啪把他一走，知道吧，然后就等报警，报警之后让警察来处理，这样的话就不会惹祸上身，同时也可以做一件好事了，你说是吗小谢？嗯，姜老师说有道理。白痴啊，我开玩笑。姜老师该吃药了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下一个新闻。前段时间，合肥警方抓获了一名抢劫未遂的劫犯。他之所以抢劫未遂，是因为他抢了一名女汉子的钱。我们现在就去了解一下。监控显示，在下午5点多钟，一名男子走进了一家商店内。该男子进来以后，就是通过报案人那个报案称，是以购衣服为由，啊，向他咨询一些事情，就是买衣服的一些相关情况。一番交谈之后，该男子似乎选定了要买的东西。随后，女老板走进店面后方，准备将其所买的东西打包。就在此时，意外发生了。这个时候，嫌疑人东张西望一下，先望一下有没有人进来。先往外望了一下，然后就从怀里面掏出事先准备的一把菜刀，啊，这个时候把菜刀拿出来了，然后就向这个被害人走了过去，就进行持刀抢劫。让男子没有想到的是，面对持刀抢劫，女老板拼死反抗，厮打中女老板死死扭着住男子手中的菜刀，随后一瞬间菜刀竟被女老板夺到手中，抢劫男子见情况不妙，便立即转身仓皇而逃。抢劫抢到了女汉子，哎呀，这真是倒霉啊！当然了，说到女汉子，我们知道现在有很多对女生的形容词，比如说女汉子，还比如说女神，不，比如说像我娜娜，我叫女神波哥美女啊，我是波哥美女，波哥美女，对呀、啊，看到你就像看到了涮毛肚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现实生活当中女汉子和女神到底有什么区别。老板来一碗青菜面，人家不要荤油哦，我要软软的面，这样比较方便咽下去，我只要青菜叶子就行了，那些梗子就不要了。我想问一下对面的男生们，你们在生活当中是比较喜欢女汉子呢还是女神呢？正常人都不会太喜欢女汉子吧，是吗？感觉上
我觉得走进这种小鸟依人型的男生，应该会喜欢你。不发言了，我怕跟大家意见太过于相悖、我就觉得女汉子挺好的。对，因为刚刚那个女汉子是小雪。不是，因为我真的觉得就是男生和女生嘛，我们经常说男女平等。但是其实为什么往往在生活当中男女就不平等了呢？为什么男生一定要多做事呢？为什么一定要去保护呢？我觉得这其实可以是双方的呀。来吧，我来保护你，小静静。小静，你是没被他打过，你被他打过之后你就知道你还是喜欢女神比较安全。哎，我就问一下我们的修格尔，因为我觉得今天的修格尔特别的秀。朱老师没词了吗？朱老师不是没词，这是我独特表达我赞美女性的一种方式。朱老师你真的你没文化也很可怕的。来，今天的秀歌特别的秀。来，我问一下你，你在生活当中是女神还是女汉子呢？我肯定不是女汉子。那你觉得女生做女汉子难道就真的不好吗？不是，因为光看我就本身比较柔弱，所以我想汉子也汉子不起来。你生活当中有女汉子的朋友吗？你会鄙视他们吗？有啊，我很崇拜他们的。那你为什么不变得跟他们一样呢？因为我很柔弱呀。你冲我发个火，冲他发火。我都快爱上你了。赵老师，老师。这是赵老师的观点，不是杨玉的，否则回家女朋友又要把我归 CPU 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一条新闻。在广西，一家养鸡场的监控拍下了两名盗鸡贼的作案过程，其中一名贼犯居然跳起了舞，我们去看一看他那得意忘形的样子吧。小弟不才，不是黄蓉，也不会武功。这年头，每个人都想拥有一个大大的舞台，中国梦想秀、中国达人秀、好声音。Oh no， 这些都不能让我在一群鸡的海洋里找到乐趣。巴黎现代舞、古典舞，这些通通不是。我正在跳的是独家发明的偷鸡欢乐舞。要不是机场里的监控把我和哥们儿的一举一动录下来，恐怕你们都没这福分呐。凡事都要来个热身。刚开始，我和我的小伙伴来到这个养鸡场，就是趁主人不在的时候。我们不讲究排场，是推着摩托车来的。在你们现在看到的监控当中，我们先四处观望，发现没有人，于是我就踩着欢快的步伐向同伴走去。这时候如果不修一段我的舞姿，真是对不住我偷鸡的欢乐心情啊！如果你觉得这段舞不够得意忘形，欢迎来挑战哦。下面是工作时间。我抓了一只鸡放在摩托车尾箱，我扭扭屁股庆祝这次偷鸡的成功。不过大家打算怎么招待我呢？请我去中国好舞蹈还是派出所呢？中国有一句成语叫闻鸡起舞，它这个叫偷鸡起舞，对不对？这就是标准的得意忘形，反而露出了丑相。我想问一下对面的嘉宾，在你们的生活当中有没有得意忘形的时刻？其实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有得意忘形的那一刻，然后会造成一些丑态。但是我今天要讲的是刘德华。其实刘德华平常给我们的那种印象就是稳重，然后大气又帅气的样子。对啊，刘德华每次一出场都是 Hello 大家，隆隆的冰雨彩。就是这个样子。对啊，然后其实就有网友啊，他翻出了刘德华早年的一个录像，然后呢，那个时候他在上一个节目的时候跟主持人一起唱《今夜不回》家，然后唱到得意之处又唱又跳，结果啪叽一下脸朝地摔了一跤。哇、真的让人觉得那么高鼻子难道不会被摔断吗？其实不光是明星，生活当中有很多人也是这样。我前段时间就听说那个四川成都，然后有一个40多岁的男子，你想已经是一个年纪中年了，但在家完全闲不住，每天就是喜欢看那个搞笑片，然后看完之后呢，他不像正常人哈哈大笑，他是在这个沙发上到处打滚，乐到不行，然后可能就不小心撞到这个沙发的扶手，然后就开始整个人大哭。家人呢，最关键的也没有当一回事，以为他是被剧情感动了，情绪化。对对对，后来送到医院之后才发现整个右侧的肋骨都已经撞骨折了。这真的是多使劲，好恐怖啊。其实得意忘形人人都有，偶尔来那么一小下无伤大雅，但是呢要记住了，千万不要过头，否则就会出洋相。马上要过年了啊，大家很开心，吃吃喝喝难免会多喝两杯，但是要记住了，千万不要得意忘形，否则出了什么危险那就是
喜事变丑事了。好，赵老师年纪大了，要稍微休息一会儿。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赵老师该吃药。